大家好，我是北京新东方的王泽臣老师，然后今天我为大家讲解和示范刀工的基本技巧和方法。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切丝，然后呢，切丝来讲，它首先的过程呢需要进行一个切片，那么片的厚度来讲，大约我们现在的标准丝应该是在 0.2 左右，也就是说跟我们这个刀的这个刀背是一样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开始握刀的时候啊，这个三个指头握在后面，然后呢大拇指贴在这个刀的一面，然后呢它这个食指贴在这一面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切丝的过程。那么切丝之前呢，我们先用要什么呢，要把它先切成片，但是切片之前我们要用刀。那么刀来讲，我们在使用过程当中，像这个来讲，我们就叫什么呢，就是叫普通的这个菜刀，比家里边用的菜刀要稍微长一点。那么拿的方法跟家里也是有分别的。我们三个手指头握在后面，大拇指和另一个手指分别放在两面，给它夹紧就可以了。然后原料拿过来，然后呢五个手放平，码起来，码好，放好，放好，我们放平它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切丝。那么丝的这个我们的这个片的厚度我们大约是 0.2， 那么你切它的丝的话，既然是丝的话，它应该是一个什么呢，它的横截面应该是正方体，也就是说我们从这面开始切的时候，它的间距也应该是 0.2 左右，要看一下。好，最后我们要切完它。我们这样来讲就把这个丝切完了。我们拿一个盘子过来，我们把这个丝放在这里啊，相对来讲呢比较均匀，比较均匀，这个就可以了。这个来讲就是相对来讲比较标准的这个丝儿。那么我们讲完这个以后呢，我们再来为大家演示一下片的一个切制。但是我们切片的时候呢，不能够像刚才说，老师你刚才这个切不就是切片吗？其实它不是，片是要有规格的。那么我们一般在酒店里边用的是菱形片，菱形片啊，菱形它就是什么呢，一个我们说夹角是相等的一个四边形。那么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有一块原料，我们刚才切完剩下的原料，然后呢它是一个长条形，我们稍微修一下，把它修得再好一点，这样来讲它就变好了。然后呢我们怎么呢，开始修菱形。我们这个教的是非常简单的啊，我们这个刀从这个地方下来，
这些以外呢，还有一些比较大的原料，除了它切丝切丁以外呢，还有一些大的，比如说要切一些滚刀块什么的像的原料，比如说像咱们做什么呢，像那个广东菜里边，像做这个菠萝咕老肉的时候，里边要放一点东西，就是放滚刀的东西，比如说像放一点滚刀的黄瓜，像简易的配菜什么的。其实应该放的话放青红这个甜椒，但是我们说在咱们这边做的话，包括咱们这个北方的话有一个叫樱桃肉，基本上在做的时候都要分滚刀块。那么我们滚刀用什么切呢？一般我们要用一个黄瓜。哎，滚刀来讲一般得用圆柱体啊，圆柱体的原料。那么它怎么叫滚刀呢？首先第一个原料放在这儿，它是圆柱体。哎，然后我们拿起刀和原料形成45度角，45度就是90度的一半，我们这90度对吧，90度的一半大约是45度。哎，然后我们拿起刀，这样来讲，90度啊，90度，垂直90度，一点点，一点点，一点点，哎，差不多了，45度。然后呢，我们按住这个原料，切一刀。然后呢，我们这其实第一块并不是真正的滚刀块，第二块才是。为什么呢？我们把这个原料调转90，大家能看出来，这个原料调转90，然后我们还是多少？斜45度，再调转90，然后还是45度。哎，我们快一点啊。最后一个我们切完，哎，我们可以看出来第一块和后面切出来一块它们是有明显不同的，而这样来讲它这个面来讲才可以叫滚刀块，我们在做的时候它是有明显的区别的啊，滚刀块别到时候咱们说我老师我滚着切就是滚刀块，这个不是这样的啊。然后呢我们把这些东西也放在盘子当中，我们再来讲再准备一个盘子，就要切什么呢，我们要记一些花刀。这个花刀是什么呢？我们一般来讲用的就是蓑衣花刀。哎，我们一般来讲在饭馆经常会做一些糖醋黄瓜里边会使用的比较多。但蓑衣花刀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花刀呢？它是首先两面切，两面比如说正面和反面都要切到。然后还有一个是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在切的过程当中它是两面是有所交叉，但它交叉不一样，一面是直的，另一面呢是斜的。哎，斜的角度大约来讲应该是在75度左右差不多。哎，因为这个也不一样，因为你斜的大小来讲跟什么有关系啊，跟它这个拉的长度。
大家好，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懂的，请关注屏幕上的微信公众号北京新东方烹饪学校，在留言处留言即可。谢谢大家。